在欧美国家举办的服装秀，您可能看得多了。但是目前在朝鲜平壤进行的全国服装展和服装秀，或许会让你大开眼界。这场别开生面的服装展，展出了由当地教师、研究员、创作家、技术人员和家庭主妇等等各阶层人士亲手缝制的服装。那除了有700多件朝鲜的传统汉服，还有传统皮鞋，一起去看看。耳边响起最具朝鲜韵味的音乐，模特儿穿着朝鲜传统汉服走秀。第17届朝鲜全国服装展这个月初在平壤青年中央会馆开幕，除了有精彩的服装秀，会展也展出由朝鲜教师、研究员、创作家、技术人员、技工、学生和家庭主妇缝制的服装，共有超过700件朝鲜服装。자전국조선옷전시회는전국의피복부문기술자기능공학생교원가정부인들이참가하여702점의민족옷들과72점의가신이출품되었습니다一连3天的活动也举办有关朝鲜服装加工技术主题的讲座会和经验分享会。活动也邀请朝鲜内阁副总理全光溥和相关部门人员主持开幕礼。安体一期综合报道。